城市再寒凉再冷漠，你心头那捧雪也依然要温热，再残破人间拼凑一个完整的魂魄。年度最温暖治愈的单曲来袭，周深为电视剧《小敏家》献唱的片头曲《说声你好》暖心上线。整首歌曲以细腻的笔触去解读爱的定义，在残酷的现实生活中，在工作与生活、物质与情感难以平衡的高压现状下，我们用自己的方式来关照生活，温暖解读，慰藉人心。看啊，这注定的年华，总会有思念它不停，请让微笑落在脸颊。周深连续献唱电视剧 OST， 先是借我一盒火柴的大爱温润，后是说声你好的温情动人。小编喜欢他唱这种温柔的感觉，这世界上有千千万万种情绪，也有千千万万种思绪。作为小敏家的片头曲，他将用歌声让大家更好地感受故事，带来温暖的慰藉，聆听幸福的声音。许多人在残酷的现实生活中，用独属于自己的方式治愈生活，治愈自己，治愈他人。只有经历过的人才最有感触安慰，流过的泪不重要，只有已走过的人才可能在某个路碑下驻足，用整颗好心慢慢慢慢的等待，只为送上那一句轻轻的你好。最喜欢的是这不是一首从头到尾都安静极简如呢喃轻语的歌，它有舒展打开，仿佛乘风越过时间与空间的后半段。这句你好不是小猫碰鼻子似的带着好奇亲昵的打招呼，它更丰盈些，它融洽着更悲更喜的感情，而问候的双方对这些感情了然于心，它更辉煌些。背后的故事编织成长歌，三天三夜也讲不完，那索性不讲，把歌在舌下滚上几滚，吐出一句像安慰也像祝福的你好，它也更体贴些。长歌式的故事有多少波折，又会引发多少的探究，但别再刨根问底，说声你好便足够了，什么都不问，什么都已表达，所以这是一句适合年底的你好，而由他来唱也特别好。他的歌声就像是一股清风，轻轻地抚摸过你的心口，像一抹月亮静静地照拂过你的脸庞。他带来的这种片刻的安宁与静谧，悠悠地释放出心底的浮躁，好似一杯热茶回味回甘。埃博拉是我们人类已经研究了三十多年的病毒，我们不会轻易被打败，世人民再远也不畏惧。周深，你一定要继续唱更多的歌，你的歌声给很多人带来了感动和力量，在你的表达里我感受到的是无限的美好。连着两首治愈系的歌，昨天是大爱无疆，今天是细细的人世温暖，一种平静而日常的讲述把住了生活的脉，娓娓道来，让人在歌声里想起了很多平凡的如水一逝而去的日子，想起我们行色匆匆又被遗忘的感性与隐藏起来的柔软。成年人总缺少些想象的空间，感慨的时候或许只能斟杯茶或者酒抵挡风霜，而周深的歌声仿佛在夜里探进了我们的窗台，那里正在上演一幕幕平淡又真实的场景。盛放